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的10月2号，现在正值金秋时节，蔬菜大量的成熟。今天我的任务呢就是收菜，同时我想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菜成熟的情况。看过我前面视频的朋友呢，可能比较了解，就是今年夏天呢，我们遭遇了百年不遇的干旱和高温，当时是挺有挑战的。也有很大的损失，但是可以说是否极泰来吧。这个高温呢，一直持续到了今年的9月份，所以今年9月份呢是属于一个金秋，这是往年都没有的。今年9月份特别的暖和，往年在9月初都上霜了嘛，9月中呢可能就是下大雪了，我们这是一个非常寒冷的地方啊，但是今年的9月呢。一直到9月中才开始上了一点点霜，一直都没有下雪，所以呢，今年就是，可以说往年是没有秋天的这个地方，在8月初的时候是白天是30多度，但是到了8月下旬，就夜温就降到2、3度了啊，9月初就是上霜了，今年呢一直9月份还都挺好，尤其是我今年新建了这些冷棚。所以这个蔬菜呢，在9月份呢大量的下来了，包括现在10月初，还有不少，所以今年秋天的产量是非常非常好的啊，让我们得到了很大的这个补偿，这个农民伯伯也是喜笑颜开哈，所以今天就给大家看一下我都收哪些蔬菜，啊，那我现在身后呢就是。我们农场的一个小的明星品种啊，叫绿宝石西红柿，它是一个小的西红柿，它是成熟之后也是绿色的，这个稍微有点发黄，这个特别好吃，它不只是甜，而且带那个一种独特的香味儿，大家都特别喜欢，可以，如果我们大家可以仔细看的话，现在已经绿宝石的番茄呢挂满枝头，产量挺高的。我今天就要收，我估计得收个10筐8筐这个绿宝石了，那我现在就开始收，这种发黄一点的、发软了的，那就熟了啊。如果说完全绿色的呢，就是生的，这是硬的啊。那我收这种发黄的。这种裂口的裂的。厉害的是最熟的、最甜的，特别好吃。搞农业这个收菜呢，就要讲究一个效率。效率是生存之本呐！如果搞农业动作慢的话，就不挣钱啊，还会亏钱。我吃一个这个，有点发青。一般都是说发黄的是最好的，但是这已经软了，所以我一般都是一边摘一边品尝一下，试吃员哈，这个。试吃一下，看看熟不熟，然后我好定这个采收标准。这个就稍微带点酸味儿，还行。我们的西红柿呢都不打药，所以我每天吃很多，都是这样吃。这就是咱今天摘的羊角蜜啊，这个国内来讲呢也是比较高档的水果了，是一个网红的甜瓜，它的特点呢就是特别脆啊，一般的甜瓜的它是面的，面的话呢就是口感就没有那么好啊，虽然甜瓜或者香瓜它很甜啊，我们种的甜瓜糖度可以达到20多个齁甜，
但是它这个口感不如羊角蜜啊，羊角蜜特别脆，在这边也属于网红了，这个很多顾客都非常喜欢，这个今天摘了不少，其实今年呢，我这个棚吧，一开始作为育苗棚来用的，所以呢，这个羊角蜜啊，还有这里边的香瓜呀，种的比较晚，我一直比较担心会不会9月初就上冻了，然后大多数还没成熟的情况下就冻了。这个今年运气比较好啊，一直到10月初还没有就是冻得太厉害，其实前两天冻了一下啊，这可能一半的秧子都已经冻死了吧，而且在2周以前就已经上霜了啊，就是9月中旬就上霜了，但是一直这个瓜呢，其实还是在成熟的过程中，没有完全冻死啊，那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。这就是羊角蜜和香瓜的秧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已经冻死了，就是前两天冻了一次比较严重啊，冻死了。但实际上呢，我们得说不能说冻死了，可以说是冻了个半死啊，就是实际上这个叶子啊，尤其是顶部这些叶子冻死了，但是下边的这个根呢，还有它的茎杆啊，还没有完全冻死，所以这个瓜呢还能够从根吸收养分和水分啊，所以还能够保持一段时间。但是再过个1周，可能就降到零下4、5度了，那个时候就全冻死了。所以呢，我这两天就抓紧时间摘呢。今年我这个种的比较晚，但是基本上可以说能收个7、8成啊，剩下2、3成呢，就收不了了，因为它承受不了。我们只卖成熟的瓜啊，不成熟的呢，你放熟了可以，比如说我提前摘了。放到暖棚里给它放熟可以，但是呢就不好吃啊，所以我们还是优先保证一个品质。今年可以说完美收官吧，我是非常高兴。因为今年秋天确实非常温暖，大大的超过了预期。我这个香瓜羊角蜜呢，今年也是第一年大规模种，没想到种得很晚，但是呢，基本上全熟了。还有一些不怕冷的，像这个大白菜。大白菜呢，能够挺到零下10度8度都没有问题。另外，我暖棚里的西红柿呢，也可以挺到10月末啊，10月初，到那个时候呢，它会降温到零下20多度，而且是经常阴天下雪，我们就不逆天而为了。当然，西红柿要留着呢，可以一直留到1月份，到降温到零下35度的时候，我的暖棚里都不会上冻啊。但是。也给我们自己休息一下啊，就是在10月底、11月初左右，把这个暖棚里的秧子拔了，然后就所有的工作就结束，就等来年了啊。来年它也不是说来年，就是12月中的时候，我又要开始育苗了。所以我们农场呢，基本上一年呢要工作11个月吧啊，也不是像大家想象的，农民就是夏天干，冬天休息。也不是那样啊，但是有活干还是很幸福的哈。这一辈子没做过领导，没想到当了农民之后。现在是领导着300个姐妹搞生产啊，生产抓得比较好，所以看，这产量很高，而且这个鸡蛋品质很好啊。捡到一个双黄蛋，你看看这大小哈，这是普通鸡蛋的大小，这是双黄蛋大小，双胞胎在里面。我再给大家看一下暖棚的情况啊，咱们对比一下暖棚和冷棚的差别。这是我们暖棚里种的黄瓜，这个黄瓜呢已经是第二茬了，第一茬呢只长了3个月，后来拔掉了，结了不少的黄瓜，就是第二茬已经都长了最高的有3米多高了。也结了不少黄瓜了，而且它是非常的翠绿，
就像春天一样啊，冷棚已经都冻了，但是这个暖棚里一点问题没有，然后我们再去看看那边的西红柿。西红柿呢，你看叶片也是非常的嫩绿，就像春天的样子一样一样，所以这个暖棚的效果非常好。无论是在保温还是降温，这种情况下，夏天最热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它遮起来，让阳光不能直晒，这样的话能保住它不受伤害。然后这几天，最低可能有个零下1、2度了吧，冷棚里都冻了，暖棚里的保温效果非常好啊。所以这些西红柿呢，我们已经打头了，但是还有几茬、几层果啊，还可以再结，再红，你像这个已经开始红了，过几天这个红了，基本上再有个1个来月我就全收完啊，然后就全拔掉了。然后这个秧子呢，有个现在5米多长了啊，就是我们的秧子就是一点长太高了就往下落，现在底下有个2米。底下有2米，上边有2米半、3米，一共是5米多长。这个，所以呢，这个，暖棚的效果是非常非常好的。今年收成不错啊，今年第一年建了这些冷棚，又赶上老天这个非常给力，秋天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完美，很长的一个秋天啊，往年是没有秋天的。今年的秋天呢，让我都忘记了我们是身处于这个北国寒冷的地方哈，寒冷的这个北国，所以呢，今年收官收得非常好，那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